所来邀请罗汉秀老师来朗读迄段过去。过去迄段，过去迄段。大家搞早吼，我来朗读一首过去迄段。过去迄段袂使互风灾，若无啊，伊着吹入破碎的心内。伊暗暝头唱悲伤的歌，一条敢会使转去的路线。过去迄段是毋是会当用未来性命甲相换？上好虽在孤单来做伴，我头茫茫天边海角找无伴。过去迄段是快乐爱歌，过去迄段是着惊的心情，过去迄段是目前上悬的山。无论你要听，你要看，你忍受着风寒，伊嘛永远美伫你的心肝。多谢。